道吗？我总是惦记15岁不快乐的你，我多想把哭泣的你搂进我怀里。不确定自己的形状，动不动就和世界碰撞，那些伤我终于为你都一一抚平。那一年最难的习题，也不过短短的几行笔记，现在我却总爱回忆，回忆当时不服输的你。今天我鼓足了勇气，希望你会感到满意，我没有对不起那个15岁的自己。